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GT。现在介绍长屋门的它两个房子新整修的，其中这个比较大一点，这个叫做紫阳花，好，这边叫紫阳花，来，哇，非常的宽敞，进来就闻到一个很宽木的香气，非常的浓郁哦。好，来，大家先介绍一下环境哈。这边就是比较有点洋式的哈，就是西洋的哈氛围哈，它比较高一点啊。这个应该是沙发，这应该可以当沙发床。OK， 然后这个是外面等一下再介绍。卫浴没有问题。免治马桶，我的最爱哈。再来洗澡的哦，这个一样哈，脸盆。戴森吹风机，好，这个就比较高一点，好，你看一下，这个就比较高一点，好，然后它的这个是，我觉得蛮宽敞的，好，你带小孩子来洗澡啊，或者是baby 啊 ，OK 没有问题，好，然后洗手槽蛮洋式的一个规划，好，微波炉，这个能放行李呀，好，这个一样。早餐啊、晚餐啊，都会放在这个地方。那这个你也可以选，是你要火锅还是你要烤肉都可以。再来是住宿的睡觉的地方哦。哇，这边乳胶垫吗？哦，对，乳胶垫这么厚，这个躺起来非常非常舒服。哇，太舒服了！这个是2个双人啊。那如果再能增加的话，这一间听说可以睡到8个人，没有问题。好，然后你从这边看，有没有看到它的这个木头有新的跟旧的？那这个旧的是200年前的，那因为它有一些锈蚀、蛀蚀，所以说民宿老板在买这间的时候。他就为了把这个长屋门给保留起来，他去请工匠。那工匠呢是当地要会做这一种工艺的工匠，然后来把整间重新再装修。你看哦，都是卡榫，我看到几乎都是连新的都是卡榫，有少部分是用铁去做加强。不然的话，你看这上面，这个都是原本的，难怪香气那么香。然后你看，这些是新的，新的部分它也都是用卡榫，除了加强结构以外，其他这个主要的大梁都是用卡榫，这个很有味道。这边你可以大概做一下发呆，好。然后这边户外区，哇，非常的舒服。那这边可以焚火，然后可以烤肉，然后有这么一大的区块可以去玩，很棒。这边还有一个独立的门进出，很好。来吃草吗？丢。有等等，有等等，市场。民宿都有一些猫咪会陪我们玩哦。有等等，你看它多可爱。有等等，高的呢。你看外面这些，这些木材主梁都是200年。我们这边每一个区块它都具有停车的独立空间。来，往这边走。这一间车就可以停在这个地方，然后。这一间的车是停在前面，这一间停在侧面。好，这边有看到大树下的熊掌，非常有气氛。这个我看一下哈，这个大概都可能有8米哦。但是如果在这边露营，你看多舒服。